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我们要做的是我最近最喜欢的12个腹部运动。在做的过程中，你会感觉上腹、下腹以及侧腰都酸酸的，这就对了，证明咱们的运动是有效的。这个运动呢，也是艾琳给大家设计的30天热汗挑战的一部分。我会把完整的免费训练课表放在我的网站上，链接在下面的信息栏。OK， 那准备好训练垫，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今天我们一共要做13个动作。每个动作40秒运动，15秒休息。在开始之前，大家不要忘了点赞并且订阅艾琳的频道。首先，我们来激活腹部，这个动作会帮你找到核心发力的感觉。平躺抬腿，抬起的时候下背部是紧贴地面的，肚脐有一种向下吸向脊柱的感觉，这个感觉会贯穿接下来的训练。一边抬5次，然后我们换另外一边。接下来卷腹，卷腹让肩膀离开地面，可以在最高点稍作停留，慢起慢下，感受腹部的持续发力。接下来 V 字开合，双手撑地，臀部着地，用腹部的力量让大腿去找肚子，然后向前伸直，感受核心的持续发力。接下来的动作我很喜欢，主要针对下腹的练习。小臂撑地，双腿先向前伸直，屈膝收回，向上伸直，然后慢慢的有控制的下落。接下来反向卷腹，屈膝卷腹，让臀部离开地面。
来，仰卧起坐，手摸脚踝。卷腹，让上半身离开地面，去摸一侧的脚踝。如果你感觉很累，可以稍微休息，然后跟上，但是不要放弃，我们已经完成了整个训练的一半了，加油大家。接下来，平板支撑到熊爬爬。双手在肩的正下方撑地，做一个平板支撑，屈膝，让大小腿成90度，膝盖离地面大概5厘米，慢慢的有控制的去做，核心在全程都保持收紧。接下来，平板支撑开合。保持刚刚的平板支撑，双脚依次向外侧迈一步，保持呼吸均匀。你可以根据自己的体力调整运动的节奏，但是不要放弃，加油大家，你可以的。Baby, don't check for me. Taking time out to be and live my life off screen. Taking time out to be and live. 接下来我们做一个有意思的低平板支撑。小臂撑地，做一个平板支撑。我们的手肘在肩关节的正下方，膝盖依次着地，不要憋气，保持呼吸的均匀，上半身和地面尽量保持平行。接下来，企鹅扭扭。翻身平躺，头离地，依次去摸两侧的脚踝，感受侧腰的发力。如果你在做的时候感觉自己好像一只企鹅，左右扭来扭去，恭喜你，证明你做对了。接下来的动作有一点挑战，我们来做爬楼梯。平躺，双脚依次向上爬楼梯，慢慢的一步一步有控制的爬，注意在全程我们的下背部是紧贴地面的，
这个动作开始做会有些吃力，但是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你会越来越轻松。欢迎大家来到倒数第二个动作，低频版。小臂撑地，手肘在肩关节的正下方，腹部和大腿都是收紧的状态。加油大家，我和你们一起坚持最后30秒。如果你有一些抖动也没有关系，尽量保持呼吸的均匀。欢迎大家来到最后一个动作，单手平板撑转挺。双手撑地做一个平板，向右转体的同时右手臂向上举，眼睛看向手臂的方向，然后换另外一侧。恭喜大家完成了这个12分钟的腹部运动，别忘了在下面留言打卡。现在你会感觉腹部酸酸的，这个感觉呢会持续到明天后天，证明咱们的运动是有效的。那如果你喜欢和艾琳一起运动，大家别忘了点赞并且订阅。最后祝大家都有美好的一天，我们下期见。